每个人都有资讯焦虑的问题，所以都不知道朋友的动态啊，所以都不知道大家最近发生什么事。他已经不在乎了。收藏就收藏，但你也不会做。收藏从未停止，行动从未开始。加讯息，不行不行，我要认真打报告。讯息太多了啦，整个工作节奏都被打乱了。喂，我要一个鸡腿便当。对，我要加饭。现在鸡腿便当150啊，加饭要再多10元哦。哈？现在已经要涨到150了吗？上礼拜才刚涨到110耶，又要牺牲置装费了吧？咦，昨天才看过，今天又被追踪了，限时优惠。如果是你，你会买吗？别让快节奏生活影响你的好心情。速度越快，心则慢。现在生活科技变化飞快，今天 AI 当红，明天又冒出一个新的趋势工具，是不是觉得一转身就被甩在时代的后面呢？别担心，跟着第一银行数位生活圈一起圈出你专属的理财主场，从生活小事到理财大事，解锁每一道关卡。今天我们邀请到第一银行数位银行处的3位生活达人，一起来带你逛我们全新上线的数位生活圈。欢迎3位！大家都知道，我们现在这个时代算是资讯爆炸的时代啦。平常注意力好吗？你现在是几岁呢？我现在23 23岁应该是记忆力笑我下去。23岁应该是我现在记忆力最好的时候吧？我觉得还算可以的，但因为我平常还是会花很多时间花社群软体。平常花在社群上面大概花多久的时间？我可能比较成瘾，因为真的有太多要用了，比如 FB 嘛，然后 Instagram、Threads， 然后 Twitter， 然后还有一些照片记录，比如 Reel 啊、Retro 啊，这样就会花掉2-3个小时。平常都要顾小孩，就是小孩，就比较没有时间再去滑社群，所以都不知道朋友的动态啊，所以都不知道大家最近发生什么事。他已经不在乎了。所以只有孩子而已。如果今天想规划一个出去玩，我会在 FB 或在 IG 去搜寻那个景点，那时候就会花比较多时间在这些社群媒体上。请问你的兴趣是？爬山可以让我不要滑社群，尽量不要理会那些东西，甚至连公司的通讯软体关掉，没有。所以大家现在都是这样，每个人都有资讯焦虑的问题。那资讯焦虑对你来说，就是会一直收藏各种资料嘛，然后你收藏就收藏，但你也不会做。不是就有一句话说，收藏从未停止，行动从未开始。因为我最近有一个就是5个月大的小孩，就是会有一些育儿的知识，不太确定说，哪一个是正确的。有听过什么样夸张的传说吗？因为小孩不是一开始出生都是喝母奶啊，或是喝配方奶，然后有些人会建议说，是不是喝米水就是炖的那种米汤也很有营养？听起来像瞎掰。对，我就是有一个计程车司机上次跟我说，你听计程车司机讲话，合理吗？资讯真的很焦虑。那时候怀孕的时候搭计程车，他们就跟我说，我真的推荐你，真的是要试试看米汤，真的是很有营养价值。我就乍听之下觉得试试看，没有试试看。小孩子就是接下来如果要上幼稚园啊，公立、私立、全美语、双语，就是各种教育资讯，真的是怎么过滤资讯？比较有公正性的报道啊，或者是因为有一些评鉴嘛，去评鉴像幼稚园的标准，如果有经过政府筛选啊，我们就可以判断说，这间可能就是比较有参考价值。就如果你需要很正确的资讯，你可能就是要多方查证，你就不能只看其中一个嘛，就是基本的媒体识读还是要有。我其实会告诉我社群媒体哪些是我不喜欢，哪些是喜欢。如果是没兴趣，我没兴趣，然后之后他可能在推播给我的时候，就会比较跟我喜欢的有关。就是靠我们的社群演算法啊。听完大家这个分享大家的资讯焦虑跟资讯顾虑呢，我自己也分享一下我自己。我呢，之前在早期的时候呢，就在 Google 上面有做设定。Google 每天早上8点会寄一封信到我信箱，那就是我之前有设定一些我感兴趣的议题，比如说像社群啦，或者是像一些科技金融啦，那它就会每天早上8点准时寄到我的信箱 ，review 一下我们现在发生什么大小事情。所以这是我自己过滤讯息的这个重点了。当然，现在很多科技帮忙，比如像ChatGPT啊，或者等等等，希望大家都可以透过这些科技工具来减少自己的资讯焦虑啦。没错，为了解决大家的资讯焦虑，第一银行全新推出数位生活圈专区，集结6大金融工具，以智慧城市作为概念，
接轨你我生活日常。第一银行全新打造的数位生活圈，不只整合金融服务，更是一座全方位的生活平台。在这里，你不用分头查、分头记，每一区都帮你整理好重点，去哪都不会迷路。进入专区首页，一览丰富精彩的第一金融街，回顾一览。另外，也可以透过上方选单再点选进入里程碑、社群广场、活动优惠等主题页面哦。听完我们这个数位生活圈呢，真的是蛮丰富精彩的，让大家集中我们的这个注意力嘛，对不对？把我们所有的好康优惠都放在里面。那尤其针对我们这种常常有资讯焦虑症的人来说，非常非常的重要啦。那大家会不会有那种害怕错过的那种焦虑感？可能就是一些限时折扣吧。省钱的妈妈，对我也会在乎折扣这件事。每个月都有活动，对不对？从过年1月就有。因为小孩子的用品真是太多了，就尽量使用那些折扣，能够用就用。很好好，来。我可能抢演唱会吧，就是有时效性的。最近看了什么演唱会？最近好像没有，但前阵子我有尝试抢了500的。哦，500是你的年代吗？不是我年代，但我有可能有老灵魂，我就蛮喜欢的然后我有去抢那个抢。我先发声哦，我对我也没有什么意见，我只是说他的年龄。你知道有一个都市传说吗？什么？500为什么会叫500？因为他的演唱会门票第一次演唱会就卖500块。反正之后抢演唱会票，你就是会想说，看有没有其他哪些地方有机会可以得到。我反而比较怕的是比别人晚知道，因为风象星座人就是永远要当第一个拿到资讯的时候马上赶快分享，就是喜欢八卦，或者突然间在办公室说，我刚刚有什么折扣刚刚跟我说教师节放假就是他告诉我。看起来也是会减优惠的嘛？要看买什么置装费就是好看就买，OK 的优惠。对啊，然后有些仅此一件啊，不买就错过。这个完全是不同的人格特质，一切都是直观，看到就买，其他就是稍微再想一下。例如买书，你看起来就是很会看书的人。买书的动机是什么？当初买书的动机可能就觉得资讯焦虑，对，觉得我应该要把这本书读完。有什么书是马上吸引你？什么几年赚几百万，突然人鱼大翻身，这样的书可能会吸引我。你有什么东西是吸引你，然后立刻会出手下单的？好像不会，因为我都会放在比如说购物车或什么的，然后你放了3个月，你还很想要买，你才会买。想必你的虾皮购物车应该很精彩。99家。我的话是就想买就买，就是我购物比较快，就快很准，锁定一个东西，然后刷卡，然后结账。你的卡该不会每天都爆满？没有啦，尽量控制在合理范围。现在网络资讯那么多啊，平台也这么多嘛，那平常大家收集这些优惠的方式是什么呢？常就是各种折价券，然后收进来之后，然后就发现常常就是没有用到，或者是就错过了。我可能就会当下去网络上搜，比如说有人已经整理好的嘛，然后我就复制那个序号，然后要用什么就复制什么。我以前也是但是我发现网络上这些好像不是这么正确，因为对，而且都太碎片了，用了也不一定有，没错，或是已经被扒完了。资讯你刚刚说的重点碎片化啦。我可能直接关注某几个我比较喜欢网购平台，或者说我可能喝饮料，我也只喝就某一家饮料店，因为我觉得比起在那边比较，我不如就直接享用那个优惠，我省去这个时间，我就等于也赚到了。但是你知道吗？有时候我们讲话的时候，手机会截取我们讲话的片段，而且然后你就会发现，你就害我们今天晚上开始会收到一些奶本广告。我自己呢也有加入机票抢购平台，所以呢我每天早上起来呢就会看到有上百折讯息，我还是会认真进去看哦。如果看到那个想要的机票，就会立刻下单。好的，那刚刚聊那么多呢，第一银行数位生活圈集结了各大优惠好康在里面，不想错过优惠，在数位生活圈只要走一圈，所有你该知道的通通都不会漏。如近期推出的 iCash Mobile 购物中心合作的 iLeo 开户活动，还有 Uber Eats 刷卡回馈加码。另外，我们也准备超多好康折价券等你来领取。想出门搭车超方便的 Yosi 最高50元乘车金。想看一本好书增添知识 ，Pubu 电子书城推出限时双重优惠，还有周末3、5好友聚餐必吃的肯德基必胜客62折优惠券。第一银行卓越的生态圈经营团队持续跟异业伙伴洽谈最新颖的合作内容，未来将新增更多出游、旅行、消费、购物、餐饮、美食等好康优惠。无论生活方方面面，第一银行数位生活圈永远做你的后盾。当然喽，还有不能错过我们的社群广场，集结了第一银行各大社群平台
也有优惠金融资讯在里面，千万不能错过喽。我们第一银行数位生活圈真的是集结了各大数位金融服务啦。那各位，我们在上面会用到什么样的金融服务？我蛮常用到线上换汇的，因为我自己有投资美元商品的需求，所以只要有美金比较便宜的时候，我就会趁机换汇。我觉得刚出社会嘛，就还没有很多钱啊。小资族其实很好用的就是 i6 App 啊，5大生活场景嘛，比如什么租房啊，然后你要叫车嘛，然后你要做慈善，全部都可以一键在里面都做完。对，来，还有看这个吗？这个是什么？手头很紧啊，就是如果我要一些资金周转需求，我可能会用第一速速贷，因为其实在线上直接申贷20小时就可以直接填资料，拨贷也蛮快的，这也是我会推荐的一个功能。很常借钱就对了。那至于我呢，就用我们的第一银行的第一理财网啦，在上面呢可以做一些基金比较，还有退休规划的试算哦。没错，工具太多，也要懂得运用。如果还不知道有哪些工具呢？立即上第一银行数位生活圈就对了。现在就让第一银行的数位生活圈帮你摆脱资讯焦虑，一圈又一圈的往更好的生活节奏迈进。开幕嘉年华正热闹进行中，现在马上上我们的活动页面，收集神秘圈圈，在这里就有机会可以抽中 iPhone 16、Line Point 等好礼。还能邀请好朋友一起挑战任务，拿到更多的加码抽奖机会哦。生活变化太快，别担心，第一银行陪你圈起生活的每一分美好。不论是及时的优惠活动资讯，还是一站式整合的理财资讯，还有方便上手的存钱投资功能，数位生活圈都能帮你一次搞定。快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们最喜欢数位生活圈的什么服务，就有机会可以获得小粉丝造型饮料提袋哦。最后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第一银行，我们下次见，拜拜。